年，餐桌上必定都少不了这款清蒸鲈鱼。朋友都说我家做的鲈鱼嫩而不腥，下面我就把方法教给你。去菜市场挑了一条一斤左右的新鲜鲈鱼，热心的摊主已经帮我打好花刀了，放入碗中，往里面倒入一碗葱姜水，将鱼里里外外涂抹一下，放置几分钟，这样能很好的去除鱼的腥味。准备一个盘子，把切好的葱姜蒜铺到盘子上垫底，这样是为了在蒸的时候进一步减少鱼的腥味。把鲈鱼放上去，在花刀处放入生姜片，再撒上一些葱段。水烧开后，把鲈鱼放进蒸锅，开大火蒸8分钟左右，蒸的时间不宜太长，这样蒸出来的鲈鱼才鲜香滑嫩。趁蒸的时间，我们来准备一些姜丝、红椒丝以及一些葱丝，放碗里泡一会儿，待会儿它会卷卷的更美观。鱼蒸好了，出锅，蒸出来的汤汁会比较清，我们倒掉不要，再把鱼身上的葱姜挑出来，放上泡好的葱姜、红椒丝，淋上蒸鱼豉油，再泼上热油，激发出香味，一道简单且营养丰富的清蒸鲈鱼就做好了。鱼肉清甜鲜嫩，没有一点腥味，趁过年一定要给家人做上一份。最后祝大家天天都有一个好胃口。